凤九不由微讶，目光打量了这白净男子一眼，这人居然知道诡异，而且他所知道的这些消息又是从哪得知的呢？你所知道的这些消息又是从哪里得知的呢？旁边的薛三问出了他想问的话。这些消息是从鬼老的女人那里得来的。众人一怔。那女人怎么说，她就算是知道又怎么可能将消息告诉你呢？那白净男子脸色微涨红，仿佛一口气憋着一般，却半晌也说不出话来。凤九见了不由眨了眨眼睛，心神一动地盯着那白净男子。你色诱他？谁色诱那女人了？哼，是那女人想色诱我，我就将计就计，从她那里套出了不少消息，这些消息绝对是真实的。雷霄又再问，不过你先前说诡异，此人医术当真了得，据我那朋友说，这天下就没有诡异解不了的毒。众人听到这话便围在一起商量了起来，最后也决定搏一把。于是在做了简单的介绍之后，五六十人便按照地图所指继续往前走。一路下来，凤九发现原本的那三十几人的队伍里似乎也是经过整顿的，并没有生出歪心的人，而他们这边的十几人也是一样的，五六十人凑成一队，一路上纵是遇到危险倒也安全度过。前面就是水源处，到了前面大家休息一会儿吧。那位白净男子也就是郝君豪开口说着，指着前面不远的地方。你们手上也有地图？雷霄看了他们一眼。是有一张。他们点了点头，瞥了雷霄一眼。另一张在你们手里吧。不错。雷霄应了一声没再开口，直到来到前面水源后，众人才一起坐下歇息。只是一会儿，其中几人便警惕地看了周围一眼。薛三和贺胜两人相视一眼，起身朝周围走。凤九见状便跟在他们身边一起走，来到较前一点的地方，见原来早有人比他们更快一步地来到这里。那人察觉到他们几人的存在，朝他们瞥来一眼，也只是一眼后便移开了视线，没有再理会他们，而是取出一截不知从哪里砍的竹筒装了水，准备继续行走。这位兄弟等一下。见此，薛三和贺胜两人不约而同地喊住了他，两人追了上去。一旁的凤九则不着痕迹地打量那人一眼，眼底掩不住欣赏，这汉子确实是个有本事的。看着三十来岁，一身衣衫沾染鲜血，手中时刻防备地握着刀，可见这一路过来也是杀了人的。